动使我保持战斗力。虽然苏总答应了这次合作意向，但是我绝对不能放松警惕，我一定要全力以赴。你这是太紧绷了，偶尔放松一下没关系的。我不管做什么事情都是全力以赴。来呀，打我呀！不要因为我是个美女，你就让着我。来呀！我好难不跟你斗，我虽然打不过你，你也找不着我。陆天，你没事吧？陆天，还是没打着。想死啊你！不着，打不着。你别吃得太急，刚刚运动完，你一会儿胃可要不舒服了。给。我让你陪我出来寻开心，不是让你管东管西。我这不是担心你吗？我怕你吃太急了，一会儿身体不舒服。苏木的事儿你也别太往心里去了，计划不是挺顺利的吗？那万一呢？凡事都有意外。没有意外，我相信你。咱们就搏一搏，机车变摩托。我就说让你别吃得太急嘛。老板，来瓶矿泉水。您的水，谢谢。好点没？你看，我就知道这样能让你分散注意力吧，是不是不打嗝了？那个，我喝的有点多，我去上个厕所。一起啊。